大家好，今麦来看一本大本的书，哦，孔子讲的上一本哦，啊，上学习班哦，咱台语的啊，闽南语的啊，啊，迄下个做面个教课真紧啊哦哈，啊，咱来最简单介绍一下啊，好好，他们面个教课真紧，分说面个教课真。弥勒下世不归亲，领宝坐落灵山地，莲花印证可三心，六界中原三心地，大尽四川王河心，天津修完挂圣号。三海十字点心顶，分雷震开无依靠，天下神鬼不安宁。千载人间中华庙，九年圣教归上心。莲花老庙随玉山，修完天华在高松。南北两极变装束，混元果实在中央。老庙上下奉天桥，不用猜，前对合同，天意要向归家去，祈念东来弥勒金，用心。祈念佛来求，多多金莲去求生，悉吉西来得永住，永离天地化成金，每日是心常祈念，三灾八难佛来亲，孝敬成佛勤礼拜，常持庄严智慧心。就听下人胡说话，流酸意骂两无心，努力干下今天事，用心思念有心通，那天天道多好事，我方热心下天中，各方情况来对合。不思量同大心清，三观大家诸彼此，下对天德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净文波发地时，发在金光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金领三十六万丈，五百灵官兵随兵，辅佐弥勒千百多，保佑永离的安宁。北方金母为降水，青莲红花天神通，夏季着皮夜日月。朝廷巡逻七宝星，飞遍北方为水手，肃清诸恶挂甲兵，下求万人将义路，北方六地化为神，四海玲珑来助道，国家祥云聚天光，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道三扬弥勒尊，无妨的灵者下生，修福南阳归正宗，往来坐下真言咒，观下东海大藏经。今日恰如相思念，也是不敢来近亲。思念一片心空白，思念两片心。
一条心，一念三界真贵客，梦量邪魔化为尘，修持剑锐顺路径，向彼真言归佛经。南无金元太保阿弥陀佛十九首。那就是就是，反正是好好谈啦，是哈，反正哦，反正哟，谢谢哈。哦，我平安就平平安到达。那特别孝敬啊，天地忠孝，孝忠先，一个孝义全家安，孝顺民生，孝顺主。孝顺主地必明权，孝是仁德第一步，孝主家地则为先。自古忠臣多孝主，君选天时以孝明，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独感谢心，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切莫非缘，孝何人间不识孝，回心复孝天理传，处处不顺因不孝，山低孝灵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下妙，孝顺不分路穷难，福禄皆由孝义定，天上孝子令咱欢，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内有孝义，孝父面上带孝人，功德上天灵尽孝，有乐好来有乐言，祝一宿人生学校，三强树立好在前，好在乡中人清净，好在家中在家欢，好祝风云就宽厚，好化风俗人品端，心田好祝家地贵，诸佛孝子万国传，诸世唯有孝业在，孝灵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方孝分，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亲子愿为孝，人孝就是好儿男，为人应把父母孝，下辈孝子照样还，双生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孝子人才太和尚，一孝出世自然安，心在应孝不知孝，心素知孝就会难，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是情，不在言，孝子世家观大乐，孝子治国万民安，我国奉天皆因孝，一孝即是太青年，名孝不在贫和富，身体健康是孝人，兄弟和睦皆为孝，心中能依法孝顺，孝将难处见真孝，孝养我民生平安，父母相传正依孝，孝子官官一命官，看见孝来光阴快，心有母孝就有天，天前为孝，风为孝，
诸佛尽好多恩缘，好顺传家好媳妇，好行温和，好礼三若果归入上帝后，何阿宽博好心眼，为人若是不知好，不如今受是可怜。必定万仙好威秀，当地好只是根源，念佛听仙也是好。好降佛力了九天，大灾好福大灾好，好义无穷好无边，诸天故故不离好，离好因轮天得天，两地十点天隔好，两地八点万好转，千点万点相相连。小灾天难必好天，这个好天哦，这人翻老千年呢，这个老千年呢，哦，起来呢，哦，看你做翻老千年的这别墅一诺人呐，别墅一诺人，好啊。好，今麦来谈，哦，多吉中吉。敬天地，礼神明，爱国忠士，尊品重礼，孝父孝，长子孙，信朋友，和乡邻，解恶扬善，三明五伦八德，千佛五教圣人之二字。克尊素为公雄之高美，洗心涤露，照计修心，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气力人人，气德达人，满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地势大威大祖，礼运大当天，大德之行也，天下为公，专业礼明，刚性修睦，果人不作亲其亲，不作自其自，苏诺有所将。上有所用，下有所跳，观看故作会一者，大有所用，南有分，路有归，何何其之地也？不必同于此，力何其不出于心也？不必为之，是故无必。以不偏，得切乱结以不作，故为好以不避，以为大所。太上天庭天，若君观，大德无形，生育天地。大德无形，本形立物；大德无名，供养万物。我不知其名，将名或德，无德者，有情有作，有动有静，天心地作，天动地静，南天入作，南动入静。甘君流愿，以生万物，生者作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色界开，如人心好清，以心要静，人心好清，以欲见静。
祥林天地玉以心主清清地心以心主清主人六欲不兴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为心理定欲理欠下灵欠之下为观其心心无其心为观其情情无其情观观其物物无其物三界必无为见亦空观空亦空空无所空所空即无无无亦无无无即无三言相即即无所即欲其灵生欲其不生即是真经心相应物心相即性相应相经相经经义如处清净相一心得即一心得名为即得虽名即得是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即得名无之下可传性德若本愿上师无经下师好经上德不德下德即德即德之者不明德德众生所以不得心德者唯有妄心亦有妄心即经其神即经其神即若万物即心即若万物即心贪求即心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有苦身心偏执毒药流浪生死伤情苦海正是真道，真相之道，我者自知，正我道者，常清净矣。哦，安排一下，然后念这个所在，请了解一下。这食的是食，无啥写，人食读做食。哦啊，什么食就是迄、那个，读到这啥甜一个，迄无共款哦。啊，这得我道者，哦，我道的人呐、啊，吼、哦。常清净矣，所以好汉会读到食，哦，咱食茶食茶啊，哦，感恩啊，食茶食茶一个啊，哦，感恩感恩。哦，即摆来读诸子弟家一。言礼明节气大扫净土要对为精简一分辨识观色门户必心自检小一向一环公司来处不平凡事管理，应念物力为根，以礼物以丢流，无念克以骨折，诸风必须强弱，应克切勿留恋，必苦即离结，观好性音乐。因失欲而精，凡所如电修，不应化恶，不无良善，三果六合，十因多之门，地理摄
孝悔归方知福，当福无量尊义，世界色地严作，多庄随愿，借宿不可不行，诸孙随无，定书不可不托，知心不知偏颇，教子教幼如何，莫贪地外之财，莫饮过量之酒。依见飘莫叶，无见斑鱼，见江客亲民，自家温顺，积福成家，立无忧恙。论上乖顺，立见消磨，兄弟足意，师分得润化，拥有内外，以法术殊严，听听无言，乖不乐，其是丈夫，丈夫财，不富庙。不行人主，客入一家世，无所重心，化解求生主，不计何缘，富贵人生，兼容者，见富贵人生，兼容者最可耻，富贫穷而独挑财者，见莫亲。其家在心上，上即上香，处世在多言，言多必失，不是世力，而两必过半，无憾好福，而自杀精神，乖骗自私，非我必得，非非自甘。家道难行，压力恶笑，就必受其累。屈是恼行，急急可相依。天听法言，安知慧人之心所？从今来暂修。因书相经，天地回我之不是，如平心暗笑，智慧无量，求因莫忘。凡事当留意，不离不离，在往情有意境，不可生多执心。人有何患，不可生起恨心。善用人言，不是真善；恶向人知，便是大恶。见识而起淫心，报在车路，逆患而用暗计。何言诸尊，他门何尊？虽用孙不给，亦有疑患。何渣顽，即浪淘无疑，徒弟易乐。佛书自在圣贤，非关心准君国。修分安宁，顺时敬天。为人若父，是何因缘？诸佛罗书，诸诸地家的元将。这年诸佛啊，诸诸哦是清朝时代的啊。像咱讲的诸佛、诸佛、诸佛，南宋、宋朝时代无同款啊。哦，诸位是较慢的哦。清朝时代离咱较近的啊，这诸诸地家的。哦。哦，若要读《三字经》哦，较长啊，要食茶，食茶哦。